我要转乘机场捷运，请问要先出站吗？要到哪里搭乘呢？我要转坐機場捷運，請問我先出站嗎？我到哪位坐呢？我要轉坐機場捷運，請問我先出站嗎？我到哪位坐呢？請您先走出捷運闸口，沿着這個方向一直往前，就可以走到機場捷運線 A1 站台北車站，轉搭機場捷運了。從前行出捷運出口，停定一個方向，直接向前行，就坐的行到機場捷運線 A1 站台北車站，轉坐機場捷運了。從前行出捷運出口，停定一個方向，直接向前行，就坐的行到機場捷運線 A1 站台北車站，轉坐機場捷運了。好，那我到桃園機場第二航廈，該搭直達車還是普通車呢？好，今日到桃園機場第二航廈，我坐直達車也可以普通車呢。好，今日到桃園機場第二航廈，我坐直達車也可以普通車呢。建議您搭直達車，會節省10幾分鐘哦。下一班車是下午4點發車，建議你坐直達車，坐得上19分鐘。下一班車係下晝4點發車哦。建議你坐直達車，坐得上19分鐘。下一班車係下晝4點發車哦。好的，請問廁所在哪裡呢？好，請問天數體哪邊呢？好，請問天數體哪邊呢？廁所在前方50公尺的右側。提醒您哦，捷運站內禁止飲食，偏數地面前50公尺右偏上。講的捷運站同茶道巷都做唔得食東西哦。偏數地面前50公尺右偏上。講的捷運站同茶道巷都做唔得食東西哦。謝謝你的提醒。請問這附近是不是有一個古蹟？感謝你講的。請問這附近呢，係咪有一位古蹟？感謝你講的。請問這附近呢，係咪有一位古蹟？是啊，北門是清代統治期間留存的古蹟，已經有100多年的歷史了。係啊，北門係清朝統治期間留下來的古蹟，都已經有100多年的歷史。係啊，北門係清朝統治期間留下來的古蹟，都已經有100多年的歷史。目前整修成北門廣場，是台北市的重要地標哦。整修過後，也係北門廣場，係台北市嘅重要地標哦。整修過後，也係北門廣場，係台北市嘅重要地標哦。哦，原來就是這裡呀！原來就可以入味哦。原來就可以入味哦。旁邊還有府台街洋樓、鐵道部、三井倉庫。這幾座日治時期留下的古蹟啊，都很值得一看呢。順豐還有府台街洋樓、鐵道部、三井倉庫，有幾座日治時期留下的古蹟都當值得一看哦。順豐還有府台街洋樓、鐵道部、三井倉庫，有幾座日治時期留下的古蹟都當值得一看哦。哇，我要把握時間去逛逛了。不過我的行李有點多誒。哇，我要把握時間去昂啊。不過我的行李有一些的多呢。哇，我要把握時間去昂啊。不過我的行李有一些的多呢。您不必擔心，我們這裡有行李置物櫃服務哦。唔是少啦，我哋有位有行李置物櫃嘅服務。唔是少啦，我哋有位有行李置物櫃嘅服務。太好了，這要如何計費啊？還好呢，也按樣嘅省錢呢。還好呢，也按樣嘅省錢呢。小的尺寸是1小時10元，大的尺寸呢是1小時20元。您可以使用大的置物櫃哦。草村細嘅係1點鐘10元，草村大嘅係1點鐘20元。唔做得用卡大嘅置物櫃哦。草村細嘅係1點鐘10元，草村大嘅係1點鐘20元。唔做得用卡大嘅置物櫃哦。好，請告訴我操作方式。好，
请同我讲按样白使用。好，请同我讲按样白使用。请先选择置物柜的编号，接着设定密码，再投进20元的基本费，机器会送出密码纸张给您留存。请先选置物柜编号，接下來要設定密碼，再落20個元嘅基本費，機器會送出密碼紙條本留存。請先選置物櫃編號，接下來要設定密碼，再落20個元嘅基本費，機器會送出密碼紙條本留存。那我要如何取回行李呢？給我按樣板拿進行李呢？給我按樣板拿進行李呢？請先按下置物櫃編號，將密碼紙張投進機器，再補足置物櫃使用金額，就可以順利地取出行李了。請先將置物櫃編號同密碼紙條接落機器度，再補足置物櫃嘅使用金額，就做得順利拿出行李耶。請先將置物櫃編號同密碼紙條接落機器度，再補足置物櫃嘅使用金額，就做得順利拿出行李耶。我知道了，謝謝你。愛迪嘞，按姿勢哦。愛迪嘞，按姿勢哦。不客氣，玩得愉快哦。唔是生意，要多爽快哦。唔是生意，要多爽快哦。